今天做个紫薯新吃法，香甜软糯，特别好吃。准备两根紫薯，然后把皮去掉，切成薄一点的片，蒸锅上气，放入紫薯，然后把它码平，这样它更容易熟。盖上锅盖蒸10分钟，蒸熟趁热压成泥。这个时候啊，你帮我点个小红心呗，就是对着屏幕点两下。昨天呢您可能都忘点了，今天您就帮我点一个吧，感谢您了。加入一勺白糖，搅拌均匀，加入两勺糯米粉，把它揉成光滑的面团，揪一小块面剂，用手掌搓成长条橄榄形状，就是这个效果。全部做好，先蘸上一层水，再蘸上一层芝麻，四成油温下入锅中，然后转小火炸，勤活动活动，这样它受热均匀，炸到全部飘起，炸熟就可以捞出来了。芝麻紫薯就做好了，香甜软糯，大人孩子都特别爱吃。赶快收藏视频试做一下吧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